大家好，今天以诗解诗文化事例第26讲，我们探索泰戈尔《飞鸟集》第26首诗，其中所蕴含的奥义。《飞鸟集》第26首诗原诗的含义是上帝期待人们对花朵做出一个回答，而并不要求人们对阳光和大地做出一个回答。那么这首诗其中所蕴含的奥义，用以诗解诗的角度去观察它，那么在这里就体现出更深刻的一个含义。我们会发现，前面我们讲过，从中国文化的角度观诗，也就是说，可以对一首诗通过几十种不同的角度对它进行观察。对于泰戈尔的《飞鸟集》，因为它是以奥义注释，也就是说，世人对它的评价是这些诗中存在的奥义，所以我们用以诗解诗的角度去观察《飞鸟集》，就是采取有人观诗观其义的角度，对《飞鸟集》做出一个解读。但是这首诗我们就会发现，即使对于奥义从这个角度去观察它、理解它，也同样存在很多不同的这种观察点和角度。在这里，我对这首诗采取一个角度去加以分析。这首诗我们首先可以看到存在一定的文化差异，也就是作者从上帝的角度对世人提出了一个问题，要求人们对于花做出一个回答。这个问题的要点在哪里？这个问题的要点，我认为从泰戈尔的角度来说，也就是他认为，自然界也好，上帝也好，上天也好，他们对于花朵的认识和世间人们对花朵的认识是不一样的，所以要求人们对花朵做出一个回答，也就是说，要求人们对花做出个理解，对花做出一个认识。人间世人对花朵的认识和上天自然界对花朵的认识，它的不同之处在哪里？就是这首诗所蕴含的奥义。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里，花朵代表了什么？花朵和阳光和大地之间的关系又是什么？我们可以从一个角度对于花朵所代表的含义做出一个界定。我认为在这里，花朵意味着生命，也就是虽然是一个普通的小花，它也是世间自然界中一个生命的体现。对于这种生命的体现，阳光和大地给予鲜花一定的这种关爱，一定的滋养和抚育。但是自然界上天也好，并没有为鲜花的成长，为鲜花的生命提供了这种营养和抚育，就要求对鲜花做出一个相应的要求，也就是并没有因此而对鲜花做出一个标准，把它分为3、6、9等。这个角度和世间人们对鲜花的态度是完全不同的。因为我们可以看到，世间的人们对于鲜花，会从它的品种上，会从它美丽的程度上，会从不同的角度、不同的标准，为各种鲜花制定自己的标准，按照自己的喜爱，对鲜花做出这种划分，做出这种差别。所以，
这种差别，那么正是天地之间和世人之间对花朵那么认识上的一个差别。所以在这里，我对这首诗的理解上，主题确定为观晴。同在阳光大地行，姹紫嫣红总观晴。那么即使是一朵小花，那么它也在天地之间那么成长和生长。那么鲜花不仅自己生长，鲜花也有许多的品种。那么这些品种和天地之间、阳光之间、大地之间构成了那么这种生命以及那么为生命提供条件的这种相互的内在关系。人间有爱浓花意，天地有爱共花径。在这里就强调泰戈尔诗中所蕴含的奥义，也就是在世间人们对于花的喜爱，那么是按照自己的标准对花提出要求，按照自己的标准对花那么提出了3、6、9等。那么这种对花的爱意和天地之间对花之间的关系是不同的。天地有爱共花径，也就是自然万物之间、阳光大地之间，那么对于花朵提供无私的这种关爱。这种无私的关爱，那么和花朵形成了那么世间的一个自然的景象，和谐的景象。那么这种景象和人们在世人眼中花朵的这种标准的划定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这首诗的核心，那么就是作者要求人们对于花朵提出一个新的认识、新的理解，通过对花朵的认识来认识到世间的人们，那么应该更多的相互之间采取这种平等的这种态度，而不应该相互之间相互要求、相互的制定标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天地和花朵之间所形成的和谐的关系，实际上也是作者希望那么世人在世间、在社会当中同样能够体现出这种和谐关系的一种期待。好，今天到这里，谢谢大家。